第1952集，几大难题。莫里尔心中惊讶，这些人的修为到底怎么提升的？怎么会这么快呢？自己和董无伤一路生死厮杀，觅活路于死境之中，才能有如今的实力。可是这些人竟然都有如是修为，当真匪夷所思，不可思议啊！不过，若单论修为的话，除去莫天机、顾独行和楚阳，其他的人中，董无伤在其余兄弟中实力可以说是数一数二的。对上寂寞罗和狄苗不通，基本可以说必胜。就算修为层次相当，纯论战斗力，董无伤无疑要在这三人之上。可是若对上傲邪云和谢丹琼，董无伤的优势就不很大了。交战中只要一个不小心，就可能被翻了盘呢。这还是在单打独斗的情况下，要是一旦对上两人以上对手，又或者是车轮战，那就绝无幸理。莫雷尔在心中默默地盘算，看看怎么样才能让董无伤最大机会的胜出。毕竟夫贵妻荣啊，身边一伙叫嫂子的总比一伙叫弟妹的强啊。但偏偏在这个时候，董无伤一个人直接挑上了一群。这一夜砰砰之声不绝于耳，楚阳和莫天机等人看了一会儿，外加一顿的煽风点火之余，就钻到一个小帐篷里头商量其他事情。至于剩下的几个人，在顾独行监督下鼻青脸肿的打了一夜。董无伤状况最为凄惨，遍体鳞伤，浑身上下几乎都被揍烂了，不过战绩喜人，最终以微弱的优势胜出，获得了老四的位置。众兄弟之间也就只有董无伤这个四哥最最来之不易，险些被打死才算抢下来。纵然如此，傲邪云和谢丹琼对这个结果还是有些不服不忿。纵然认赌服输之后叫那声四哥的时候，两个人也都是咬着牙叫的，那股子不甘心简直就是呼之欲出。不去理会外面的打斗，楚阳和莫天机在帐篷里面商量事情。现在的情况就是这个样子，虽然不至于很悲观，却也不容大意啊。莫天机将这边的情况很详细地介绍了一遍，他说得很详细，其实是很非常相当的详细，其中详尽之处，许多细微的变化等等，简直就是洞悉整个事件，事无巨细尽都了然于胸的超级专家。相信就算当事人谢丹琼在这儿也要瞠目结舌，自仁不及。因为这样的资料绝对是他辛苦搜罗一辈子也拿不出来的。而莫天机不过先到这里才几天光景，而且还和自己的情报部署脱离了不少日子，现今居然就能拿出这等详尽的情报，当真可以说是点滴无遗，完满无缺。这等超强的统筹能力实在让人瞠目结舌，怎能不服呢？楚阳很仔细地听完莫天机的汇报之后，凝思片刻，沉声说道：那么现在的情况就是双方都已经不想再打了，就只有袁无羡想要打而已。楚阳问这个问题可谓尖锐，一针见血。莫天机对于楚阳的发问也思考了一番，这才回答说道：或者还不能说的那么绝对，现在只能说绝大部分军人都不想再打，至少在事实没有定论之前，兵无战心，将发战意。当然那些对袁无羡死忠的将军与迟迟那帮人自然是例外的，他们还是会尽力出战，因为与迟迟想要在莫云天真正的取代穆苍兰，那就必须把穆苍兰彻底消灭掉，绝对不会允许穆苍兰有翻身甚至喘息的机会。所谓利欲熏心嘛，也不外如是。所以现在的情况是，就算袁无羡不想打了，与迟迟却仍旧要坚持打的。所以你刚才说的彼此双方都不想再打下去的说法并不正确。楚阳沉吟道：要是这么说起来，那就有些难度了。
若是除了元无限之外所有人都不再有战心，局势就相对好控制。但只要还有人坚持继续这场战斗，那就是完全的两回事啊。莫天基点点头。是啊，对方的领军大权始终是与迟迟他们的一帮人手中，由他们说了算啊。纵然是兵无战心，对方的兵力、战力、实力仍旧远远在我方之上。若是当真由宇智池尽情发挥的话，威胁甚至远远超过之前。毕竟元无限的战法呢，是一种很消极、全无效率的手段。可宇智池一旦挥军全力进攻，战斗起来，他们要是采取执法队血刀督战那样的手段，那么纵然我方不败，也势必要付出沉重代价。而且在那边的现在已经没有战心的将士，也会有绝大部分变成彻头彻尾的牺牲品。纵然不死在我们这边的手下，也无法在宇智池他们的手下幸免于难。这无疑是一个僵局啊。楚阳深深点头。我想的也是这点，真是很难解决的僵局啊。若是他们不明真相，不曾怀疑真相，那么和我们战斗，把他们杀掉并没有丝毫的心理负担。但是现在他们已经开始怀疑了，如果再杀死他们，杀死同袍，那就多少有些说不过去了。莫天机道：是啊，尤其是咱们队列中那些原本与他们共事的人，心中那份负罪感只怕会更加强烈啊。这个问题要是不解决好了，纵然这一战最终能胜，对以后的战斗只怕也会有莫大影响，甚至会有许多人因此而产生心魔呀。楚阳皱起眉头，仔细的思考，然后他缓缓说道：要是这么说的话，想要打破僵局，其实还是有一个办法，简单明快，立竿见影。你想到的我何尝没想到啊，可是要实现那个办法无疑非常困难，机会渺茫的很啊。莫天机轻轻用手指头敲着自己额头，低声说道：因为元无限已经受了重伤。楚阳点点头，两人心中想到无疑是相同的，但彼此谁都没有说出来，径自开始考虑对策。若是由书画前去刺杀呢？莫天机皱着眉头。这个绝对不可取。楚阳苦笑一声。书画双王与元无限仇深似海，一旦去刺杀了，那就是不死不休的结局。而现在的实力对比来看，超过九成半以上的机会是书画双王死，其余的半成也不过是同归于尽，我不认可。这也有理。其实机会太小了，一旦失手，打草惊蛇，局势更烈。是啊，而且一旦派人前去刺杀，若是不能成功逼出元无限真身的话，那样只怕还会被对方大做文章，激起另外许多人同仇敌忾的心理。万一再回到之前铁板一块的局势，那咱们就太被动了。所以若是想要行动，就只有一次机会，就那么一次机会把所有事情做完，就是大功告成。倘若一次做不到，唯一的结果就是打草惊蛇，那么恐怕我们未来几年都会被留在莫云天，陷入长期的征战厮杀中，而双方死的人还都是九重天阙的同袍。莫天机深沉地说道：更重要的是，我们的时间显然是耗不起的。楚阳点头表示赞同。元无限进入莫云天耕耘多年，在他身边定然有不在少数的天魔高手存在，而这些高手实力必然不弱，最起码也应该有天人层次以上修为，甚至就算有圣人层次修为也不为过。莫天机道：但是现在激战到了这等地步，天魔方面除了穆帅确认的那个伊洛月之外，
居然始终没有半个现身出来。这是不是说明另外一件事啊？这些天魔高手还不曾拥有原无限那样的隐匿手段，一旦全力搏杀就会露出真身，所以原无限能不让他们出动就不让他们出动。但这也从另一个侧面说明原无限对自己身份的敏感程度的重视。倘若我们计划不顺，不能将他逼至绝境，那他就不会真正的暴露出来。对呀，这是当然了。现在的难题，其一，原无限自身实力实在很强，很难对付，而我们这边根本没有任何一个能够与他相提并论的强横高手。若是妖后或者东皇在这里就好了，只要他们两个任何一个出手，我们稍加配合，就能很轻松地逼出他的原形。但是以我们目前的实力，论单兵战力，没有任何人能够做到此点。单兵战力不能做到，甚至连彻底缠住他都做不到。一旦形势不妙，他随时可以脱身而走，我们根本就拦不住他，此其一。莫天机说道。继续。楚阳沉思着。难题之二，原无限现在千万大军保护之中，其中高手如云，我们根本就没有与他正面单独决战的机会。如若进行刺杀，我方刺客无法在第一时间逼出他的真身，其他高手就会赶到，对此我们简直毫无对策。继续。难题三，圣君之前曾经公开表态全力支持原无限，其中的缘由实在值得深思啊。莫天机淡淡地说道。这其中竟然有什么原因是我们不知道的，万一在关键时刻圣君再次表示支持，若是我们那时还不能逼出原无限天魔真身的话，后果势必很严重，很可能会让我们所有的前期努力全都付诸流水。所以纵然是毫无可行的办法，但留给我们的时间实在不多了，我们必须防着这手。圣君能够表态一次，他就能够出手两次，甚至可能是实质性的帮助。是啊，这点确实要提防。楚阳轻轻叹了口气。现在看起来形势好像一片大好，实际上不过是镜花水月，空中楼阁。不管是反对木苍兰谩骂木苍兰，又或者是反对原无限怀疑原无限，民众的耐心和持久性总是不会长久，他们总是很容易被外力动摇改变，而一旦改变就更加容易盲从新的动向，这是人性。若真的到了另一个物极必反的时刻，势必将兵败如山倒，这点同样毫无对策。我们就算出尽所有手段暂时保持这种舆论热度，但我们始终不是神仙，绝不可能长久地保持下去，他们总有一天会习以为常的。人类的适应性实在太强大了，这一点真正是令人深恶痛绝，尤其是对于现在的我们来说更是如此。楚阳听了不由得苦笑，虽然承认莫天机分析人性的说法很有道理，但现在却真的不是分析人性的时候。虽然莫天机所做的分析乃是针对眼前的战局来论，可楚阳听了心中仍旧不舒服。连楚阳听了都会觉得不舒服，那么一旦被别人听见了，那可就是真正的动摇军心了。楚阳的脸色突然变得严肃，他瞬间正色的甚至还有些沉重地提出一个问题来。天机，你说。楚阳真字酌句。那位圣君大人会不会也是天魔？甚至可能。莫天机一下子瞪圆了眼睛。慢，传音说。第1952集到此结束。欢迎大家继续收听。